大家好啊，我是你们的朋友大野猫。首先呢，咱宣布一个好玩的事儿啊，映衬这个话题。就在4月6号啊，大概1个星期多一点之前吧，美国众议院议员安迪·奥尔格斯，应该是田纳西州的第5选区的共和党的啊，他提出了一项法案啊，一个新的法案，主张呢制裁与中国建交的21个特定国家。除非他们与中国大陆断交，与台湾建交，制裁呢才能解除。这制裁的名单是谁呢？是古巴、委内瑞拉、洪都拉斯、尼加拉瓜、多米尼克、安提瓜和巴布达、格林纳达、巴哈马、巴巴多斯、牙买加、特立尼达多巴哥、巴拿马、哥斯达黎加、多米尼加共和国、萨尔瓦多、玻利维亚、乌拉圭、圭亚那、苏里南、所罗门群岛和基里巴斯。他们受到制裁的理由是这些国家靠近美国，他们的政治效忠必须代表美国国家安全利益的更切实的威胁，必须加以应对。啊，他是这么来的啊。在我眼里呢，这个人呢就是一个傻鸟议员啊，傻鸟议员啊，立法还通过立法的方式把21个国家单列出来，说你们不跟中国大陆断交，重新跟台湾建交，我就接着制裁你。我倒要想想我倒要想一下这个议员该怎么制裁啊？这个议员提出这个法案是怎么行动的啊？我特别迫切的希望呢，这个议案呢能得到通过。为什么呢？因为现在的美国给我一个感觉，他只剩下制裁了啊，他没别的了，你知道吧？我跟你说啊，这个事儿如果放到冷战，尤其是放到冷战的初期，1950年代，美国还用制裁干什么？直截了当 CIA 过去把这总统给你干掉不就得了吗？你敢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建交，你敢跟红色中国建交，你怎么着你啊？你找死是不是？1951年，阿尔本斯，我经常提这个人。阿尔本斯怎么回事？他这个政府在危地马拉，他不想是什么？你觉得他跟苏联好吗？他不是跟苏联好。他说什么呢？他要走第3条路线。他说呢，一边亲美，但是呢不完全依附于美国，然后呢跟世界所有的国家交朋友。他说了这个话，美国不干了。美国怎么着啊？在他这个国家搞了一场军事政变啊，阿尔本斯政府下台，阿尔本斯本人被干掉，然后1953年的危地马拉大选，3个政党全是右翼的，3个政党全是你理解就好那种，而且还有2个军人。你想想危地马拉是个什么国家？然后在这里边出了最大的利益的是什么呢？是东亚的某个岛啊，顶上有一个领导人是花生仁脑袋啊，跟我脑袋差不多，但是我这脑袋很不像花生仁。如果我是再老一点再瘦一点，很有可能就成花生仁了。但是他这个脑袋特有特点，是一个花生仁脑袋。这个花生仁脑袋在上世纪50年代可没少支持这个拉美的极右翼政权啊，是这么回事。所以呢，这个傻鸟议员呢立法了，21个国家呢需要遵守美国的法律啊，遵守美国的让他们说他的意思就是说这些国家离着美国太近了。那你说离着美国太近了，墨西哥跟中国有外交关系，加拿大跟中国有外交关系，那你为什么不制裁墨西哥，不制裁加拿大呢？还有一点啊，巴西跟阿根廷不是也是你这个势力范围的吗？哥伦比亚和秘鲁还有智利不也是你这个势力范围的吗？我怎么想？我想那这些国家跟中国也有外交关系啊，跟中国大陆啊。巴西刚跟中国大陆签了个什么东西，你难道不知道吗？那个东西专门针对你美国的，还本币结算。你本币结算，这很明显就是挖你墙角的吗？很明显捅你屁眼子的吗？不是？你这个咋就不制裁呢？你怎么还成天去制裁这21个你单列出来的啊？说这些国家威胁到你的那什么了？中国大陆跟这些国家建交，威胁到你的利益了。哎，墨西哥为什么你不制裁？还有离你美国还有一个非常近的国家叫俄罗斯。哎，对了，俄罗斯已经制裁了啊，但是你怎么不这么威胁俄罗斯呢？啊，我明白了，你是柿子找那些软的捏。咱这个生活常识啊，你去买柿子的时候，你千万不要买那些软的，放在家里很容易就坏了，尤其是放到冰箱里，放到上面那冻着，
那你冻着这玩意儿就不好吃了，还得化，你放在下边就很容易坏掉。所以呢，你买柿子呢相对硬一点，然后呢也别往冰箱里放，相对硬一点呢，放在太阳底下晒几天，慢慢晒，看它红了之后你就可以吃了。这么一回事，生活小常识啊。但是这个美国呢，你看21个国家没一个大的，全是那小旮旯啊，全是那些小旮旯，像古巴呀、委内瑞拉这个国家，古巴、委内瑞拉不用说了，那永远是美国制裁的对象啊。还有这些什么巴拿马呀、巴巴多斯啊，这都是这用放大镜才能看着的国家啊。制裁这些，那就是说啥呢？美国想跟这21个国家呢闹别扭，过不去啊，过不去。然后呢，找这些软柿子捏。那这给我一个感觉，就是你美国现在已经黔驴技穷了嘛，对不对？你现在美国什么事儿都做不了了。你说你之前1950年代，你派个 CIA， 你直了当干掉，或者你1983年也行啊。1983年，这个谁，格林纳达不是走了一条跟美国不一样的路线吗？里根政府干了个什么事儿啊？里根政府直截了当公然入侵格林纳达，对不对？是不是这么回事啊？里根一下子入侵这么一个小国家，然后全球谴责，世界上就两个国家，投了反对票，一个是我们大美利坚合众国，还有一个国家大家猜的是谁？对了，复国主义实体啊。这个国家是谁？你自己猜去。但是我管它叫复国主义实体啊，这么一回事儿。然后呢，这个国家跟那谁有点过不去，跟我们纳斯鲁旺纳书记过不去，然后纳书记成天捉弄他，这么一回事儿啊。打格林纳达，那好了，你再来点。1989年诺列加这个事儿，诺列加当时呢，美国的参联会主席是鲍威尔嘛，鲍威尔告诉老布什这个事儿呢，包到我身上啊，包到我身上。我进去把诺列加抓着，然后就出来，赶紧撤啊！咱不在那儿待，24个小时结束战斗。24小时真结束战斗，诺列加怎么着了？在美国就被美国判了吗？2018年放出来保外就医没几天就死了，不就这么回事吗？那你美国之前可以干这种事儿，现在怎么不干了？现在你挨个你出兵挨个把这些政府换了不就得了吗？让他们去跟台湾建交，这不就行了吗？你不去干，你非得通过制裁的方法。你为什么要制裁啊？你干涉的手段没有了，我告诉你，你干涉的手段没有了，而且你制裁你怎么制裁你啊？这些国家本来小的要命，跟你就没多少贸易，你制裁你怎么制裁？好，你制裁你不让他们用美元，是不是？不让他们用美元，他们可全用人民币，你干不干？你干不干？你不干，你肯定干不了。那我就把他。不跟美国不让美国跟他有贸易，不让美国跟他们有贸易，那中国可以完全接管这个跟他们有贸易，行不行？然后中国在他们这些地方，加勒比这些地区不用建多了，建一个军事基地，美国就受不了。建一个军事基地，然后呢，你美国的海军就过来，让你军事基地不是撤了？行，军事基地可以撤了。然后美国在中国周边这军事基地你怎么着啊？我这一个军事基地，你可以，你随便打，随便整。然后你这边军事基地呢，想不想要了？不是你部署了30万到50万人吗？是不是到时候你家户披麻戴孝啊？家户都哭了，受不了了。然后因为孩子他们葬身鱼腹子，能受得了吗？他受不了了，对不对？那你美国现在就这种法案，我就不信，我就感觉就是现在美国的议员他这个水平得堕落到什么程度才能提出这种法案来？关键现在这个点是啥？美国在拉美地区不能给他们带来发展。拉美为什么反水？拉美之前不反水是因为他害怕你，拉美之前不反水是因为你对他的控制非常厉害。而且更重要的一点是啥呢？拉美之前不反对你，哪怕就联合国品公司，他还能在当地制造一些工作，创造一些工作机会，知道吧？对拉美地区的剥削，对拉美地区的压榨，同时也伴随着一些工作机会。现在美国这个都没有，知道吧？这个东西都没有。你要知道，一个被剥削的地方是惨了点，但是如果他连被剥削的资格都没有，你自己好好想想，这些都是什么地方？那都是人见狗嫌的地方。在拉丁美洲很多地方已经叫美国压榨的已经不行了，现在怎么着了？叫美国晾在一边，自生自灭，不就是这个吗？你看看被制裁这些小国家都是些什么玩意儿？全是被美国已经压榨一空的这些国家。他有什么？他什么都没有，没有任何还手的能力。他这里边有几个厉害点的，比如乌拉圭这样的。乌拉圭最近他刚加入金砖银行啊，
你刚加入金砖银行，你在世界银行能给他一个份额吗？把一个副行长给他，你干不干？你美国肯定不干，他干这种事儿，你不能给他带来发展，然后你还用政治用这些东西来胁迫这些国家，那这些国家不跟中国，他跟谁？而且这里边更有意思是什么呢？你想觉得你通过制裁这些小国家杀鸡儆猴，但是你制裁了这些小国家之后，周边的国家怎么看？周边的国家把美国看成什么？把美国看成灯塔吗？他们把美国看成恶霸呀。然后呢，你美国就失去了所有的朋友，在拉美地区你一个朋友都没有，你不能给大家带来发展，大家一方面跟中国合作，另外一方面就使劲往你那去润。什么叫使劲往你去润？逼迫你说西班牙语。我就现在已经不能理解了，我已经受不了了。是什么呢？就是这些议员为什么这么傻？这些议员为什么水平这么差？咱说句实在的话啊，从一个现实政治现实主义的角度，你说国际政治精彩点，中国和美国枪对枪杆对杆好好的打一仗。我说打一仗不是战争啊，是那种就是说，你说科技战也好，贸易战也好，枪对枪杆对杆打一下。现在不是，美国没打之前就投降了。美国现在没打之前就投降了，直截了当躺平了。你说你制裁的这21个国家，最后的结果是什么？最后的结果是所有的国家都厌恶你美国，你美国不能带来发展，同时呢，要想用经济的手段去胁迫你，成天说中国胁迫别人，你现在这个什么？你现在这就是胁迫手段，而且呢，这个东西大家看得明明白白的，这些地方本来就遭到了西方的压榨。本来呢，就对这个所谓的西方帝国主义和西方霸权苦不堪言，你现在才用这个方法。现在为什么全球去美元化呀？现在全球为什么不信任美元？还不是因为你制裁吗？制裁这个东西很有用，但是你不能滥用啊。美国现在就对这个东西，哎，情有独钟了。我想今儿胁迫一个，明儿胁迫一个，明儿我逼迫一个，后天我逼迫一个，但是到最后怎么着？你制裁就失效了，大家把你给孤立了，你一制裁，哎，制裁自己了，自己扎起篱笆墙，自己过日子，这是不是你美国想要的？这是不是你美国？如果你美国想要这个，行，你自绝于世界，你这么着可以。咱这么说，这个中世纪天主教会知不知道 excommunication？ 就我不与你交流了，我把你踢出我对话的这个圈里去。这个东西，你知不知道这个东西开除教籍这个东西，他厉害，他知道，但是他能不能滥用？罗马天主教的教廷就是这个梵蒂冈，在中世纪的时候，中世纪这个教皇国都知道这个问题不能滥用，他们都明白这个不能滥用。到了21世纪的美国竟然退化到这个程度。这个国家说句不好听的话，他的国父们和几代人和美国几代人努力的在1950年代把这个国家达到了世界的顶峰，硬是在冷战的时候，把苏联给耗死了，达到了人类的顶峰。怎么不到30年全给挥霍没了呢？啊？怎么不到30年全给挥霍没了？这个不是一个好的榜样啊！美国的发展绝对不是一个好的榜样，它绝对是一个反面教材啊！凭什么会是这个样子？其实今天这个傻鸟议员立这个法，它等于什么？它等于把美国的战略完全拱手的让给中国，让中国去深入拉美，深入加勒比地区。他制裁的这些国家全在中美洲几乎全在中美洲和这个加勒比地区。这些国家看到这个东西，我可以告诉你，他头一个想的，他不是害怕，他想的是什么？我赶紧跟卢拉搞的那个南方共同市场和安第斯社区，我跟他们对话。现在变成了什么？本来一带一路往这方面推还非常困难，现在等于说美国这个议员把自己自绝于世界这个行为，使得中美洲和这个和加勒比地区最起码从民心上，从人心上开始反对美国，开始拥抱这一带一路，拥抱这拉美一体化。这是你想要的吗？这是你美国想要的吗？但是美国议员不管啊，他总把自己关在这信息茧房里啊，他想干什么就干什么呀。我可以告诉你，直到有一天美国在发现自己制裁这个手法用不了的时候，他把世界他会疯狂的把世界全都给制裁了，然后最后发现制裁的是他自己，还有，你美国不是跟中国有关系吗？你有本事你跟中国断交啊！
你有本事跟中国断交，你没本事就欺负这些旮旯的小国家。当初你伊拉克、利比亚你还打一打，这算是厉害点的。阿富汗你还打一打，现在你这都不行了，就开始拿这些小旮旯皮，这些小的拿放大镜都看不着这些国家，拿他们开涮。哎呀，你美国真有两下子，我真服了你了。好了，这期节目就到这儿，喜欢大野猫节目的别忘点赞、评论、转发，没订阅请订阅一下，谢谢大家。